你就不能做个全局解析吗？学学都追到评论区这么求我了，看得出来确实挺想要，不是挺想看的。1000万就是赛季初冲榜都被别人打爆，现在想起我来了。现在我就告诉你，想起我也没有用，因为我也被人打爆了。但是别急，兄弟们，有反转。这么远的距离，他敢干拉过来，那就真不怪我。对手这把武器满打满算只有20发子弹，我每次用走位骗出来他一颗，他脸上就会落下一颗豆大的汗珠。怎么说？没子弹了吧？好吧，其实多的还能给地上再来几，所以下一秒我看清现实了，那得好好提升一下枪法了啊！不是，上个赛季末我不是搁那保霸机子王上爵士吗？学了各种狗分技巧，结果一回到单排，纯纯的就是全部白费了。顺便我还想再扯一句题外话，这个衣服把防弹衣丢了以后，真的很像木乃伊。我相信你们让我出群英解说的，应该都是遇到这个问题了吧？一进到决赛圈，不知道该站哪个点，不知道打哪边了。最后隐忍了整整一局，终于要出手了吗？然后身后就给你来一个老。哎呦我去，这金美丽的视频是真的真实的，全部都是由真实事件改编的。其实呢，遇到这种极品爬在地上不动的，确实也没有办法。当然，兄弟们，运营这个事情是很复杂的，光凭自己说的话，感觉有点不是很清楚。就比如说这波我专程来野区抓一个老，拿下了黑色幽灵 FA 的陶德芬，也是我的运营。但是令我没有想到的是，就因为再正常不过的打了一个鸡哥，把自己的位置一暴露，就险些招来了杀身之祸。你们注意听这个摩托车的声音。我刚开始觉得把摩托车停那么远，一看就是个猥琐男，能干嘛呢？结果好家伙，这小子上来就戳我痛处。难道不知道单排玩家最不能招惹的就是他的后轮吗？但是我没想到对面的脸皮能这么厚，对也对不过，还偏偏哎呦犟的嘞，还就是要跟你干。直到最后都把他头盔打没了，他还在石头后。啊 ，nice， 队长格拉斯，你终于死了。不过据我所知，他好像是被淘汰王打的。不过下一个遭殃的就是我吧。虽然现在是赛季初，整体玩家都没有之前那么刚了，但是淘汰王拥有着武器鸭子，依旧是选择抓人上分。正好我这身衣服是比较能迷惑人的，就得往前探点的时候，发现他也在卡，赶紧躲一下。现在能做的就是不要紧张害怕了，把手雷给取消了。撞门卡的时候，2秒的反弹瞬爆应该炸残他。像这种有拐角的地方，他卡一个视角就容易秒人，咱们都不要上。都残血了，肯定会自己出来的。有了这种物资，在烧。高加运营到决赛圈，吃鸡真的不是梦，就没有大家想的那么难。游戏跟生活确实是这样的，有的时候你越不敢操作，越害怕就越做不成一件事，反而当你视死如归的时候，才能达到真正的。我真的想笑啊！到底是谁让我出全击解说的？我现在出了，你自己来学吗？这是人能打的吗？而且这什么舔包姿势啊？打了整整20把，吃了一局几，还没有上个赛季 KD 的零。单排，我在信你最后一局拼了，兄弟们！看好这个圈怎么刷的，到我这里天命圈爽！哎呦我去 ，nice！ 不仅地理位置非常安全，还能架一架。隔壁想进圈的人准备要动车了，是吧，小老弟儿？我可一直等着你呢。内幕这个局，咱们稍微修复一下嘴。当时给我的第一反应，我以为这小子一人是两角把我给整死，一边准备上车一边扮演狙击手，结果是纯纯的一个组队小子，再来一个人的话都能凑一个满编队出来了。而且兄弟们，我特别想让你们给我解释一下，他段位底下写了一个该玩家组队进入本局是什么意思。我这是单排，他跟谁组队进入游戏？难道现在单排也能邀请好友组队一起玩了？哎呦我去，这就有点太智能了，这到底啥意思？还是新出的功能我又误解了，有没有懂哥呀？